在战争片里面，我们经常可以看到像这样空投炸弹的画面，其中有一个细节，不知道你有没有注意到，就是在这些航空炸弹的头部和尾部都装着一个像是小螺旋桨一样的东西，并且随着炸弹下落，气流吹过它们，这两个小叶片还会快速的旋转起来。那么它们究竟起什么作用的呢？我是百科全书火箭叔，今天我们就一起来把它们弄明白。先把答案丢给你啊，它们是炸弹的引信。所谓引信，最明显的目的就是要让炸弹爆炸的哦。对的，但它还有另外一个可能更加重要，却是很反直觉的目的，就是让炸弹不要爆炸。这又是怎么回事呢？所以今天的视频也会分成3个部分来把这件事讲给大家听。第一，为什么航空炸弹上面要用这样长得像是一个小螺旋桨的东西来当引信呢？第二，这样的引信具体是怎么工作的？第三，为什么一个还不够，非要装2个呢？好，下面我们就进入主题啊。回到我们一开始说的引信的2个目的上面来，一个是使炸弹爆炸，这个太显而易见了，我们就不必再多说了。另一个是使炸弹不要爆炸，该怎么理解？准确讲应该是防止炸弹在离开飞机之前就爆炸。你仔细想想啊，虽然这根炸弹的目的是完全相悖的，但是在把它扔到敌人头上之前，不要误伤自己，难道不是一件更重要的事情吗？尤其是考虑到炸弹所处的环境是多么的恶劣，就更应该为此捏一把冷汗了。飞机上的颠簸，遭遇炮火后的震动，落出弹仓时相互之间的碰撞等等，哪一个环节对于碰撞敏感的炸弹来说不是一种巨大的考验呢？但它就是碰不炸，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时候的炸弹撞针和敌火压根就是错位的，哪怕碰得再厉害，连撞针都给碰动了，可敌火不在那儿，它依然炸不起来啊。只有当炸弹被扔出弹仓之后，它才有可能重获爆炸的自由，而这份自由呢，就是由这个小小的螺旋桨交到他手里面的。不知道各位听到这儿有没有一个疑问啊？如果仅仅只是为了让炸弹舱内不炸舱外炸的话，那完全可以通过一个简单的机构，在炸弹被释放的一瞬间解除它的保险，让撞针复位嘛，就像扔手雷之前那简单又帅气的拉栓动作一样，干嘛搞什么螺旋桨呢？实际上飞机上的拉栓动作有的，但螺旋桨的地位也是不可替代的。为什么呢？因为螺旋桨建立起了一个无法越过的、几乎不会产生任何差错的起爆前提。举个例子，要是用普通的保险栓，在炸弹出舱之后就立刻解除保险，那万一在地毯式轰炸时一口气扔了太多炸弹，它们一出去就纠缠到了一起，然后不小心就撞炸了，怎么办？你说此时它是离自己人更近呢，还是离敌人更近呢？所以这种情况是要绝对避免的。而螺旋桨在炸弹上呢，它应该叫做隐性的空气叶片，必须要旋转起来，并且还一定要转上相当的圈数之后才会解除炸弹的保险。这等于是设了一个前提条件，而这个前提条件还只能是把炸弹丢出去，并且让它在空中飞过一段距离之后才算完成。其结果就是航空炸弹对自己人而言相当安全。当然，有朋友可能就会有疑问了，很多炸弹不也是赤裸裸的直接挂在机身外机翼下吗？飞机前进时吹过来的风让这些空气叶片转起来，等转够了，保险也就解除了，不是照样危险吗？所以我刚才说了，飞机扔炸弹时呢，也是要拉一下栓的。具体来讲，当炸弹还没有被扔下去时，引信上的空气叶片是被一个安全插销固定着的。这个插销的一端通过一根线与飞机相连。当炸弹投下时呢，线还留在飞机上，于是插销就被自动拔掉了，叶片也就可以自由的转动了。当炸弹下落，空气往上吹时，引信上的叶片也被吹得快速旋转了起来。连着叶片的是一个最高可以达到1000倍的减速齿轮机构，而减速齿轮用来驱动装着撞针的套筒往外走，慢慢的撞针外移来到击发位置。与此同时一个巧妙的机械结构也让原本与撞针不在一条直线上的敌火进入到撞针的视线范围，一场轰轰烈烈的爆炸于是便一触即发了。完成这些准备工作，到底是需要空气叶片旋转几百圈、几千圈，还是几万、几十万圈呢？取决于不同的炸弹和不同的目的。所以你会看到，有些炸弹落地即爆，而有些炸弹呢，落地后还需要等一会儿再爆。等一会儿再爆的那种叫做延时引信，它还有更复杂的结构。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呢，我以后会专门做一期来讲一讲的。现在还是让我来回答我们今天提出的第3个问题：引信装一个还不够吗？为什么还分别要在鼻子上和尾巴上各装一个呢？它的目的是可以让投弹手有更多的选择。
一般来说，炸弹鼻子上装着的都是非延时或者是延时很短，最多也就延时几秒的引信，而炸弹尾巴上装着的则通常是可以延时更长的引信，从数分钟到100多个小时不等。这2个引信的空气叶片上都插着安全销，而安全销都用绳子连在飞机上，投弹手可以选择让炸弹飞出去时扯下或者不扯下谁的安全销。我们还是举个例子来说明啊。假如一枚炸弹的鼻子上装着的是一个非延时的引信，而尾巴上装着的是一个延时5秒的引信。好，装着它的轰炸机呢出去执行任务了。这次的目标是敌人的一个机场。如果飞过去一看，飞机都整整齐齐的停在停机坪和跑道上，那就在投弹时把炸弹上的安全销都扯掉，或者是呢只扯掉鼻子上的引信的安全销，这样炸弹触地即炸，给敌人停在露天地面上的飞机造成了最大的伤害。而如果飞过去一看，飞机都装在机库里面，那就只扯掉尾巴上的引信的安全销，让炸弹在碰到机库屋顶时不会爆炸，而是在砸穿屋顶落入机库后再爆炸，使伤害效果最大化。要我说，这看起来挺草率的2根绳子，其实真的妙到不行啊！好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如果你喜欢的话，就点赞关注，然后转发给更多的朋友看吧。我是火箭叔，把不一样的科学知识讲给你听。这玩意儿似乎又活过来了。旅行者1号刚刚经历了一次跨越241公里的抢救，终于是拖着快50岁的身子骨又颤颤巍巍地坐了起来。好吧，241公里怎么抢救的？咱先说说他是怎么病危的吧。去年11月，旅行者1号就开始头脑不清醒了，他发送到地球的信号不再像从前那样具有任何的可读性。这些原本应该包含科学和工程数据的信息，开始以断断续续的乱码的方式呈现在工程师的面前。显然哪儿出了故障。那到底是哪儿呢？考虑到旅行者1号仍然在接收发送至地球的信号，并且在其他方面表现得比较正常，那出问题的应该就是3台机载计算机中的其中1台了，专门负责存储和处理旅行者1号上面所有仪器拍摄和探测到的科学数据与图像的飞行数据子系统 FDS。FDS 会在将科学和工程数据发送到地球之前，对其进行打包，以便 NASA 可以读取它们。既然现在 NASA 读取不了它们了，那问题就出在了打包上面。于是长达5个月的专家会诊开始了。最终 NASA 工程师确认，这个故障呢，就是由 FDS 的部分内存芯片的损坏带来的。这个损坏大约占了 FDS 内存的3%。好，那就换内存呗。想都别想啊！一是你不知道吗？它目前在241公里开外呢。即便是以光速传播的无线电，往返一趟也需要将近2天时间，你根本追不上它。二是，即便追上了，内存一拔，你傻眼了。这玩意儿是啥啊？根本就不是内存该有的样子嘛！要知道啊，它离开地球已经快50年了，所以它就像一个时间胶囊一样，封存的可是咱们50年以前的技术。50年前的内存它就是这个样子，它是以交错排列的网格线和金属薄板构成，每一个交叉点可以被视为一个内存单元，也就是1比特，可以存储1或者是0。通过改变电流方向来改变磁场方向，从而确定这里存储的到底是1还是0。这个要继续解释呢，又至少得要花5分钟时间。还好我之前做过一个详细的视频，感兴趣你去看它好了。所以说回到现在啊，你还能找到这样一个绕线内存来替换它吗？不能嘛。所以怎么办？ NASA 工程师只好重写代码，把原本储存在 FDS 内存中的数据打散，让它们分别存储在内存中的多个位置。总之啊，只要避开受损的这3%就好了，然后再发送回来，重新将它们聚合在一起，看看能不能解决问题。如果可以，再把这一流程固定下来，成为未来旅行者1号打包数据的标准流程。 好，补丁在4月18日发出，1天后，旅行者1号收到，又用了1天时间调整流程后的数据传回来了，它能用了。你看把这帮工程师给乐的，想想确实是挺厉害的啊！旅行者1号以及2号，终有一天一定会完全失联的。 但是 NASA 希望这一天来得越晚越好，因为随着旅行者号旅行得越来越远，它返回的数据的科学价值就越高。一方面，它能够让我们了解更多有关星际空间的奥秘；另一方面，它也能够站在局外看清整个太阳系的样貌。那我们就祝它继续长寿吧。
飞行过程中遇上湍流很讨厌啊，轻则影响舒适性，重则影响安全性。新加坡航空的一架波音777-312不就刚刚遇上，结果迫降了吗？所以啊，湍流它到底是怎么形成的呢？首先我们要理解，湍流是一种空气流动现象。想象一下，飞机在空中航行时，周围的空气它并不是静止的，而是像一片大海，风和气流在其中翻滚、碰撞和搅动。这种复杂的气流变化呢，就会导致飞机突然颠簸或者是晃动，给飞行带来影响。而湍流形成的原因主要有以下几个方面：第一，大气层的不同温度和压力。地球大气层中的不同区域，由于太阳辐射的差异，温度和压力是不同的。暖空气会膨胀上升，而冷空气会收缩下降。这种空气的上下运动形成了对流，也就是我们常说的热气流。当飞机飞行在这些对流区域时呢，会感受到空气的不均匀的流动，从而产生颠簸。第二，地形的影响。当风吹过山脉或者高地时，空气流动会被迫向上或者向下，这种被地形影响而产生的空气波动会形成湍流。例如，飞机飞越山脉时，可能会遭遇到由山脉产生的山波，这是一种典型的湍流。第三啊，喷流。喷流是大气中快速流动的载带气流，通常位于对流层顶端附近。它们以高速流动，与周围较慢的空气流产生强烈的速度剪切。这种剪切效应会导致湍流的形成，特别是在天气系统交界处，如冷风和暖风的边界，喷流会更加的活跃。湍流形成的第四个原因，雷暴和风暴。雷暴和风暴是湍流的常见来源。雷暴云中强烈的上升气流和下降气流会造成非常剧烈的湍流。当飞机靠近或飞入雷暴区域时，会遇到这些剧烈的气流变化，从而导致强烈的颠簸。第五，乱流区和晴空湍流。乱流区如气旋、反气旋和晴空湍流，简称 CAT， 也是湍流的来源。晴天湍流是在晴朗的天空中出现的，通常在高空飞行时会遇到。这种湍流难以预测，因为它不会伴随着明显的云层或气象现象。你可以把湍流想象成海上的波浪。当风吹过海面时，海水会形成波浪，小船在波浪中上下颠簸。飞机在空中飞行时，湍流就像是这些波浪，只不过它们是空中的波浪，而飞机就是这些在空中波浪中航行的船了。飞行员和航空公司会使用多种方法来应对和避免湍流，例如他们会参考气象雷达和卫星图像来预测湍流区域，并在飞行计划中绕开这些区域。此外，飞行员会与空中交通管制员和其他飞机的飞行员交流，获得最新的湍流报告，并根据需要调整飞行的高度和路线。总之啊，湍流是由于空气流动的不均匀性引起的，包括温度和压力变化、地形影响、喷流、雷暴等多种因素。虽然湍流有时会让人感觉很不舒服，但现代飞机的设计和飞行技术已经使得飞行变得非常安全了。在大多数情况之下，湍流只是短暂的不适，而不是严重的威胁。坐飞机出行还是相当安全的。给你们看一架飞机，奇怪不？尤其是这台引擎非常特别啊，咱们让它转起来。它叫做无涵道风扇引擎，咱们今天简单聊聊它的故事。它既然叫做无涵道风扇引擎，那是不是也有涵道风扇引擎呢？当然了，这两个就是啊，我们通常见到的挂在客机机翼下方的引擎也是，只不过我们一般会叫它们涡轮风扇发动机。这里面的涵道指的是在涡轮发动机核心周围由发动机短舱包围起来的，帮助引导由前方大风扇吹出来的空气流过发动机的通道。我在很多个视频里面都讲过啊，其实涡扇发动机处理最多的部分并不是从核心喷出来的热气，而恰恰就是从涵道里面吹出来的来自前方大风扇产生的旁路空气。核心燃烧的目的只不过是为了驱动大风扇而已，它是件嫁衣而不是新娘。所以你看啊，现在的涡扇发动机是不是把前面的风扇越造越大，把涵道越造越大呢？因为它高效啊，高效就意味着省油，省油就意味着可以赚更多的钱。好，既然我们知道涵道越大越省油，那干嘛不干脆来一个无限大的涵道呢？要我说嘛，还是咱们的观众最智慧嘛。就是的啊，涡轮螺旋桨发动机不就等于是一个拥有无限大涵道的涡轮风扇发动机了吗？所以啊，它的效率是真的高啊，但是它却有一个致命的问题，飞不
快，因为当装着涡桨发动机的飞机想要飞得更快时，它就必须要把螺旋桨转得更快才行。而螺旋桨转得更快，它的尖端切割空气的速度就更快，快到很容易就超过音速了。而一旦超过音速，就会在这里产生激波，使螺旋桨的效率直线下降。所以，哪怕有颗澎湃的心，哪怕核心燃烧得再剧烈，但无奈也只能以每分钟几百圈的速度慢悠悠地往前晃了。你说这让不让人着急啊？用螺旋桨效率高省钱，但速度慢没市场，这可怎么办呢？矛盾在上个世纪70年代末期发展到了极致，石油危机导致燃油价格飙升，航空业急迫地需要更加高效的发动机技术来降低运营成本。人们必须要在传统涡扇发动机的高推力和传统涡桨发动机的高效率之间找到一个更优解，它就是我手上的这个飓风侠暴力风扇。它是你相机吹尘、设备清灰、烧烤助燃、气垫充气等等用途的更优解。定制的无刷电机，3档可调，每分钟13万转，能吹出16级的风力。赶紧点开下方链接了解详情。回到影片啊，首先抓住机会的是螺旋桨制造商汉密尔顿标准公司的工程师们，他们提出了一种比较激进的螺旋桨设计方案。简单来说，就是一种弯刀状的螺旋桨叶片，目标是使安装着它的螺旋桨飞机能够与喷气式飞机来对抗，以更接近音速的速度来飞行。这就催生出一个叫做先进涡轮螺旋桨的项目，而后演变成了2台实际的发动机，一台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通用电气 G136，另外一台则是由普惠、汉密尔顿、埃里森联合研制的578DX。它们其实长得很像啊，都是把2排对转的弯刀状螺旋桨装在了发动机短舱的后部，然后再把发动机装在飞机的尾部，而不是机翼下方，以便为螺旋桨的旋转盘留出空间，并将发动机产生的噪音排除在机舱之外。两者最大的区别在于对转的螺旋桨是如何驱动的。578DX 的方案比较传统，依然是采用齿轮变速箱来连接涡轮与螺旋桨的，而 G136 则大胆得多啊！他们认为用齿轮来连接，既增加了发动机的重量，又增加了平时维护的成本，还不如将2排螺旋桨直接锚定在涡轮叶片上来的简单高效呢。咱们可以这样来简单理解，在通用电气的方案里面，其实螺旋桨就是涡轮叶片，涡轮叶片就是螺旋桨，只不过是把涡轮叶片放了一部分到发动机的外壳外面，再换了一件马甲而已。这个你可不要小瞧啊，它在传统的涡轮发动机里面是无法实现的，因为通常啊，涡轮叶片会分成很多级，每一个旋转极后面都会跟上一个固定不转的极，它叫做定子，目的就是阻止气流因为前面叶片的带动而产生旋转的流动，让它在击中下一个涡轮极叶片时拥有正确的角度，以便更好的传递出力量。不过这样的设计会让整个涡轮机变得大起来，而通用电气的天才设计则去掉了其中的定子部分，只保留了交错旋转的转子。也就是说，每一级叶片的旋转方向与其上游和下游叶片的旋转方向都是相反的，各级之间的相对速度增加了1倍，因此效率变得更高，发动机还能做得更小，2排对转的螺旋桨叶片也能够直接挂在涡轮叶片上面了。波音公司认为这台发动机简直是太酷了，所以他当即就决定采用，并准备用它来将原本挂在727上面的涡轮风扇发动机给换掉，变成7J7，然后抢下空客 A320的市场。这架飞机啊，就是只换了1台G136的验证机，最终的结果是没有结果，因为尽管无hand道风扇引擎在燃油效率方面显示出了巨大的潜力，但它们面临的技术挑战和市场挑战可能会更大。比方说噪音问题，开放式的风扇设计导致螺旋桨叶片暴露在外，产生的噪音呢比传统涡扇发动机来得更大，这在一定程度上限制了无hand道风扇引擎在商业航空中的应用，尤其是在噪音限制严格的机场。第二，技术复杂性，为了优化性能，无hand道风扇引擎通常会采用变矩螺旋桨，这意味着螺旋桨叶片的角度可以根据飞行条件进行调整。但是变矩螺旋桨以及反向旋转的螺旋桨的设计呢，增加了引擎的技术复杂性和维护的难度。再来是第3个，市场的接受度。航空公司和飞机制造商对新技术的接受程度呢，通常是较为保守的，特别是在设计安全和维护的新领域时。无hand道风扇引擎需要更多的时间来证明其可靠性和经济性才行啊。可惜时间并没有留给无hand道风扇引擎太多机会。石油危机过去，油价迅速回落，波音摸着自己的口袋想：哟，要是我把全部的发动机全给换掉，这得要掏多少钱出来啊？这事儿还是缓缓吧。这一缓就缓到现在，还没有缓过劲儿来呢。
用 3D 打印来制作一辆遥控的四驱车，确实是一种非常独特的体验啊，独特到让人又爱又恨。这辆侏罗纪公园里面的牧马人拿出去玩啊，它回头率拉满，很多人更是看到它就直接走不动路了。但是拿回来修嘛，痛苦值也是拉满啊。我这已经是第4次把它大卸八块了，而且几乎每次都得来个大修啊，不是拆开前后桥的差速器，就是直接在这辆车的动力中枢齿轮箱里面动刀子。哎呀，这种苦外面的人看不到啊，只有手搓党自己才知道。基本上它的故障呢，都是出在了材料不够硬上面 ，PLA 不行 ，PLA CF 就是碳纤维加强版的 PLA， 有时候也是顶不住。那直接上尼龙吧。说实话，对打印机和用打印机的人来说都不是太友好。我平均需要打印4次左右，才有1次能够打出稍微让自己满意的程度。所以这次它的齿轮箱又挂了之后呢，我就把它晾了很久啊，就是在想到底要用什么样的材料来处理它呢？哎，正巧这个时候黑格给我寄来了一瓶高强高韧的光固化树脂。哎，我一琢磨，嘿，要不我就用它来试试。我之前的思路总是停在用 FDM 的框框里面，为什么不干脆跳出来试试光固化呢？说干就干啊，马上就打印起来。黑格的这套光固化解决方案，打印机、固化机和清洗机，我在之前的视频里面已经比较详细的介绍过了。在那个视频之后，我这段时间其实一直都是在高负荷的使用它们，因为它们让我实实在在的又找回了用光固化打印模型的乐趣啊！加上黑格也新推出了几款树脂，我就特别想要试试它们。话说回来啊，换作是在以前，我对新树脂的探索欲可没有这么强啊，主要还是怕麻烦。但黑格的这套系统真的就打破了我的顾虑，从第一次开机的初始设置、辅助调频，到电脑端的导入模型、切片、发送，再到打印、清洗和固化一路丝滑，我真的是在这个过程中没有遇到卡点，非常的友好。所以还是那句话，强烈推荐给设计师和工作室来使用，他们真的是可以帮助你把重心放在创作上，而不是对打印机本身的折腾之上的。我很喜欢问大家一个问题啊，你是在玩 3D 打印还是在玩 3D 打印机呢？这是2个明显不同的需求啊。对于喜欢折腾的个人玩家而言，买一些需要自己组装调试的机器没有问题。但是对于只是将 3D 打印机作为工具，尤其是生产力工具的个人以及工作室来说，那 3D 打印机就应该变得越透明越好，越无感越好了。你就无脑的用它就行了嘛。FDM 破除是做到了。现在光固化，我觉得黑格也做到了。哎，你看我的这组齿轮已经打印好了，黑格的这款高强高韧树脂是黑色的，看起来还不错啊。我们组装起来试一下，齿轮几乎不需要怎么打磨，我这次只需要将其中的一面就是在拆除支撑后留下来的凸点的这一面磨平就好了，非常简单。对了，其实黑格的支撑也是一个很赞的部分。第一呢，我所有打印的零件的支撑全都是用 Blueprint Studio 自动生成的，根本就没有手动过，而他们一次也没有翻过车，哪怕支撑的要么是极细，要么是极大极重的零件。第二，为什么从来都不翻车呢？因为我用了脉冲玻璃套件，它可以将离心力大大减少，所以既拉不断支撑，还可以让支撑变得更细更小，用起来真的是很香啊！推荐你一定要带上。而且现在还有618活动，这个便宜不占我都替你感到心痛啊！安装齿轮的过程还是非常丝滑的，毕竟这已经是我第 N 次的安装了。希望这次它能真的顶得住啊！哎，你们可以看到啊，我其实并没有把齿轮箱里面所有的齿轮都换成是黑格打印的，因为有几个我已经检查过了啊，原本用 FDM 打印的似乎一点问题都没有。那咱们就只用光固化来打量呗，看看这次混搭的齿轮箱有没有惊喜，哈哈！哎，有惊喜哦，非常丝滑。哎，我这次还是比较暴力的玩了好一会儿，至少目前看起来没有任何的问题。后续我会再继续去试一试的，如果又挂了，我会再拆开来跟大家聊一聊的。那本期视频的最后呢，我再来说说黑格的另外2款新树脂，水洗树脂和弹性树脂。黑格的这款水洗树脂是真的可以水洗的很干净很干净的。目前我在拿它打印这台 F1 赛车模型的零件，可以看到啊，在只是用水洗并再次固化之后，质感还不错。并不输传统酒精树脂多少，洗过之后就没有粘稠的感觉了，所以材料的亲水性做的还是很不错的。但是我还是要吐槽它一下啊，在黑格提供了很方便的清洗方案之后，其实用水洗的优势已经不是很大了。我以前想要用水洗嘛，主要是因为用酒精清洗太过麻烦，但是既然现在用酒精清洗也很方便，那我为什么还非得要选水洗树脂呢？你说对吧？另外，其实这款水洗树脂的气味，我的感觉甚至比其他几款酒精树脂还要来得更大，这点我就不是很喜欢了。最后重点来了，
它的性能表现还是不如酒精树脂。首先是比较脆，其次是表面细节比较粗糙，然后还有讨厌的材料收缩比较明显。所以，除非你是真的很看重仅用水洗就能够洗得很干净这一点，那么它就并不是你最好的选择了。哈，弹性树脂嘛，真的是很 Q 弹啊！我本来是想用它来打印这辆 F1赛车模型的车轮的，但是发现2个问题：第一，它是透明的，透明的车轮比较另类啊；第二，它的弹性有点超出我的预期了。车轮好像也不该这么弹吧？当然，它的弹性和新鲜感都挺让我满意的。后续我一定会想到它的最佳用途的，到时候再做视频来跟大家汇报。好了，本期内容就先到这儿吧。最后我再提醒你一句啊，黑格的618活动还在进行，主机套餐脉冲玻璃模块。设备耗材都会开启85折的限时优惠，尤其是脉冲过了这个村就没有这个店了啊！现在就是最好的时机。树脂则是任意3件95折，水洗树脂更是限时199就能买1瓶，当然你最多只能抢3瓶啊，非常之划算。赶紧让黑格官旗报上暗号，科学火箭术，去想想你心动的那一台吧。今天我要带你们感受一把大脑被知识冲刷的爽感，一起来学习小麦收割机的工作原理。小麦收割机也被称为联合收割机，是现代农业生产中的重要工序。它集切割、脱粒、清选等多种功能于一体，极大的提高了收割的效率。然而，它的工作原理也非常复杂，所以请办好小板凳，认真听课啊！要是手里面能够拿个面包边啃边听，就更有感觉了。下面我们就来开始啊，先从割台开始讲起。它位于收割机的前部，作用有点像是厨房里面的剪刀。它通常由一系列交错排列的齿形刀片组成，这些刀片在高速旋转的刀轴驱动之下进行快速的往复运动，能够有效的割断小麦秆而不损伤麦粒。这些被切割的麦秆通过一个输送螺旋被送入到机器内部进行进一步的处理。同时割台还配有自动的调节系统，能够根据地形的起伏自动适应高度，确保割刀始终保持在最佳的收割位置。接下来就来到了喂入系统喂入系统的核心是一组强力的输送链条，它们负责将割下来的麦秆平稳地送入脱粒系统。这里面配备的传感器会实时监测麦秆的流量和密度，通过调节输送速度来匹配脱粒系统的处理能力，从而避免堵塞和效率下降，以适应不同的收割条件。脱粒系统有点类似于料理机里面的搅拌功能，在脱粒滚筒内部装有多个打击棒，当麦秆通过时，高速旋转的打击棒对麦穗进行冲击，使麦粒与麦穗分离，而这些脱离下来的麦粒通过凹板塞掉落到下面的分离系统。脱粒系统的设计考虑到了不同作物的特性，可以调节滚筒的速度和间隙，以适应不同品种的小麦和收割条件。当麦粒来到分离系统之后呢，它会通过转子和筛网进一步将麦粒和麦秆分离。筛网会根据粒径大小分离麦粒和较大的杂质，而风扇则会利用气流将轻质的引壳吹走。转子的高速旋转产生离心力，进一步分离麦粒和杂质。现在较为纯净的麦粒就来到了清选系统了。在清选系统当中，风扇和振动筛起到了重要作用。风扇通过气流将轻质杂质给吹走，而振动筛则进一步筛选麦粒，确保只有干净的麦粒能够进入到储粮箱。这个过程类似于在厨房当中使用筛子来筛面粉，将杂质去除。清选系统的设计允许调节风扇的速度和筛网的倾斜角度，以适应不同的收割条件和作物类型。清选之后的麦粒被送入到储粮箱当中，这就相当于将处理好的食材放入到我们的储物柜当中去储存了。不同系列收割机的储粮箱设计有所不同有的是用于不停收割，能够在100秒内清空13吨的谷物，极大的提高了收割的效率。储粮箱还配备有重量传感器，可以实时监测谷物的重量，帮助农民了解收割的进度。在收割过程当中，难免还会有一些没有完全分离的谷物，尾穗处理系统会对这些谷物进行再处理，通常包括再次脱粒和清选的过程，确保每一粒谷物都被有效收集。当储粮箱满了，就需要将谷物卸载到拖车上。卸粮系统就像是一个大漏斗，通过螺旋输送器将谷物快速卸载，同时通过调节方向，确保谷物能够准确倒入拖车。卸粮系统的设计允许在不停止收割期的情况下进行卸粮，大大提高了作业效率。为了确保在各种条件下都能够高效工作，小麦收割机配备了联合收割机顾问自动化技术，摄像头和传感器时刻监控谷物质量、机器负载等情况，就像智能助手一样，确保整个收割过程顺利进行。自动化技术还包括了GPS 导航和自动驾驶功能，能够确保收割机沿着最佳路径行驶，减少重复作业和遗漏。最后剩下的麦秆需要处理吗？
切碎和抛洒系统将麦秆切碎，并均匀地抛洒在田间，就像厨房里面的垃圾处理器一样。它的设计允许调节切碎的长度和抛洒的范围，以适应不同的土壤管理需求。均匀分布在田间的麦秆碎还有助于土壤的保水和增肥。好了，怎么样？冲洗过后，你的大脑记住了哪个点呢？飞机上面的螺旋桨既可以在前面，也可以在后面。那船上的螺旋桨怎么就只能在后面了呢？抱歉啊，这艘集装箱货轮没有螺旋桨，比例实在是太小了，就在 3D 模型里面把它给省略了。那就看这个吧。Q 版的泰坦尼克。总之啊，你会发现船上的螺旋桨呢都是在后面的。为什么？要是我非要把螺旋桨装在船头上，会发生什么呢？我们来讨论一下。首先啊，船在水里面跑，两样东西很重要：螺旋桨和船舵。螺旋桨提供推力，船舵则提供转向等操纵性。它俩呢必须要密切配合，才能够使船正常运行。而配合的方式几乎只有一种啊，那就是船舵一定要在螺旋桨的后面，因为只有这样，船舵才有效率可言。船舵通过偏转流经它的水流来提供转向力，于是它的效率呢就完全取决于水流的大小了。当螺旋桨在船舵的前方时呢，即使一开始船只在水中移动的速度很慢，也能够为船舵带来比周围流速大得多的水流，从而提供足够的效率。而当船速起来之后，船舵的效率只会越来越高，因为不管怎么样啊，得益于其正前方的螺旋桨，它所获得的水流速度呢，总是比船体周围自然流动的水流来得要更大。好，我明白了，螺旋桨必须要在船舵的前面，但这就意味着必须要把这哥俩的组合放在船尾吗？把它俩一起像这样放在船头，怎么就不行了呢？确实是不行啊，因为在船尾被船舵偏转的水流是不会受到阻挡的，它出了多少力就能够用上多少力。但是如果这事儿发生在船头呢，被船舵偏转的水流会马上撞上后面的船身，不仅降低了转向的效率，还因为撞出了涡流，使船只向前运动的效率也下降了。双输的结果谁愿意看到嘛？所以既然船尾才是放置船舵的最佳位置，那自然螺旋桨就跟着一起到后面去了。这个结果呢，螺旋桨自身也是毫无怨言的，因为从它的角度出发，也是放在船尾会更好嘛。原因有以下几点：第一，放船尾效率更高。本质上，螺旋桨的工作原理就是向后方推动水流，利用其产生的反重力来将船只往前推。也就是说啊，往后流动的水流速度越快，越不受干扰，它推动船只的效率就会越高。船尾后面自然没什么干扰，但船首呢？螺旋桨往后推动的水流会直接碰上船身，被迫向两边分开，损失了大量的能量，就相当的不划算嘛。烧同样多的油却达不到同样的效率。第二啊，螺旋桨在船尾，它是在推船，但要是螺旋桨在船首呢，它就变成是在拉船了。船的吨位可不比飞机啊，你说它拉着拉着会不会把自己从船上给拉出来呢？对船轴还有相关的结构的压力实在是太大了，还是推比较好啊，因为推着再怎么难也是往里面走嘛，不怕掉出来。第三啊，我们之前聊过船轴的密封，把螺旋桨放船尾对密封呢也是有利的。你看啊，如果螺旋桨在船首，则需要密封的部分呢就是直接冲着水流的，而当螺旋桨位于船尾，则需要密封的部分至少还有船身的遮挡，谁难谁轻松，应该没有什么争议吧？所以啊，这就是为什么你只会在船尾看到螺旋桨的原因了。你学会了吗？这个啊是一枚经典的 M24手榴弹，二战德军的制式手雷，在战场上面的使用量呢，同当时盟军生产的 Mark II 手雷不相上下。话说，如果把它给塞到坦克的炮筒里面，会不会更容易一些呢？好，这显然就引发了另外一个问题啊，就是手雷或者是手榴弹到底有没有可能顺着坦克炮管炸进坦克炮塔里面呢？这个问题咱们视频最后会揭晓的。先还是回到我们的手榴弹本身上面啊。相比起盟军的 Mark II 呢，德军的 M24它有一个优点，就是如果它俩对着扔的话，M24是可以比 Mark II 扔得更远的。
倒不是因为德军个个都是臂力惊人的，而是这根长柄的贡献了。真的啊，我强烈建议大家实际的来感受一下，握住这根长柄，仿佛就是给自己的手臂加了一节嘛，轻轻一扔呢，就能够飞得老远了。难怪平均起来啊，它的投掷距离至少是别人的2倍，这就使它更像是一枚进攻型手雷，而不是防御型手雷了。另外，它的引爆方式也很特别啊，跟 Mark II 之类的手雷使用的撞针引信不同，它使用的呢是一个看上去好像要古老得多的拉绳引信，让我想起来小时候的拉绳开关了。在座的还有几位知道这个玩意儿呢？好，回到咱们的手榴弹上。M24 的拉绳引爆究竟是怎么工作的呢？我来拆解开这个模型，给大家讲解一下啊。首先，咱们先把手榴弹的头部给拆下来啊。真家伙也是这么个结构啊，不过不同的是呢，真的外面是由钢板制成的，而我的这个嘛，是用塑料由3D 打印机打印出来的。手榴弹的头部呢是装满了 TNT 炸药的，所以能够在爆炸时制造强大的震荡效果，对于清理封闭区域是特别有效的。而在开阔区域呢，由于没有像 Mark II 手雷这样的预制破片，所以效果呢就相对要弱了一点了。当然，德国人也不是没有办法啊，给它外面套一个破片层，不就搞定了吗？好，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个呢，是我已经装好的引信了。我得先把它给取出来啊。而取出来，你看，咱还需要一个专属的小扳手才行啊。现在呢，引信、拉绳，还有拉伸头尾的陶瓷环就已经完整的展现在大家的面前了。引信呢，其实是分成好几个部分的啊。最上面是雷管，中间是岩石火药，下面呢这是点火器。当要扔出手榴弹时呢，我们会先将木柄下方的这个拉绳盖给拧开，于是这个陶瓷环就给掉了出来，然后就可以用力的拉出拉绳了。绳子另一头呢，原本是被封装在一个裹满摩擦成分的嵌套内的金属摩擦丝就被拉了出来。当然我这个呢是用了一个回吸针给大家做演示啊。在被拉出的过程当中呢，由于摩擦的作用就点燃了火焰。工作原理啊就跟你划根火柴是没有任何区别的。火焰先是烧过岩石火药，它有一个相当准确的延迟时间，4.5秒，正负不过0.2秒。接着雷管就上场了，它直接就将手榴弹头部的所有装药全部给引爆了。工作结束。最后 M24 手榴弹呢还有一个高级玩法，那就是将其他 M24 的木柄给转下来，只留上面的爆炸头，然后将它们捆在一根手榴弹上面，从而制造出其威力加强版本，对付坦克、装甲车还有工事啥的就得心应手了。果然啊，还是模块化的设计呢是比较有优势的。好，视频的最后我们来回答一下手雷 vs 坦克炮管的问题。答案是，美剧里面演的，你们能信吗？首先啊，坦克火炮是后装弹的，这就意味着在炮管的底部呢是有一个可以开闭的门，这道门通常处于关闭状态，除非是在装载弹药。而你想都不用想就会知道啊，这道门呢一定是经过严格加固的，因为它需要承受住炮弹的冲击嘛。所以对比起来呢，手榴弹算个啥呢？国外有个博主好奇 M24 的威力到底有多大，于是就将它塞到了一辆废弃工程车的金属履带缝隙里面，结果嘛，声音炸的是挺大啊，但是履带连个皮都没有破，就跟没炸过的一模一样。那你说是履带厉害呢，还是坦克的炮管厉害呢？所以这个东西嘛，还真的是欺软怕硬啊。1978年，彭齐亚斯和威尔逊获得了诺贝尔物理学奖，因为什么呢？因为他们发现了一堆鸟屎。你一定会想啊，那肯定是相当特殊的鸟屎喽，特殊到被全世界所追捧。是不是呢？先听我讲故事啊。1964年，这2位物理学家就一心想要获得诺贝尔奖啦，于是他们就寻思着怎么才能够高效的做科研拿奖呢？趁热点，对不对？那帮21世纪做自媒体的就最喜欢这么干了。那热点是啥呢？是卫星通信。因为时间回到上个世纪60年代这种使用微波通过卫星来传递信号的方式呢，还是一件新兴事物。而只要是新事物，就一定有很多可以下手的地方。要是找对了切入点，那诺奖不就是手到擒来了吗？于是呢，他们就盯准了卫星通信中最大的那个痛点，找到环境中可能会影响卫星信号传输的干扰信号。只要找到它，把源头定位出来，自然就有办法给屏蔽掉了。环世界一个清澈的卫星通信，
不拿诺奖，诺贝尔自己都要从地里面爬出来抗议的。于是2位科学家就开始正式整活了，用一台老式的微波接收机开始巡视天空，尝试去寻找可能存在哪些种类的干扰信号。可是不论他们将接收机指向哪个方向，他们都能够探测到一种微弱的微波信号，似乎这信号无处不在啊，怎么合理解释呢？不容易嘛。正当他们在苦思冥想之时呢，却意外地发现，原来很可能问题就出在他们自己身上，因为他们看到有一群鸽子，正在接收机上面筑巢，拉下来的粑粑在接收机的表面就留下了一个白色的涂层。哎呀，问题就一定出在这儿了啊！至少彭齐亚斯和威尔逊是这么强烈希望的。但是在赶走了鸽子、清掉了鸟粪之后呢，微波干扰依旧存在。他俩就傻了。当时傻呢，是因为研究进入了死胡同；后来傻嘛，是因为原来发现鸟粪就可以拿诺贝尔奖啊！当然，这是玩笑啊。我们现在知道了他们发现的这个微波信号呢，叫做宇宙微波背景辐射，是宇宙在大爆炸之后所残留下来的余温，而它呢，为宇宙的起源提供了关键证据。这才是彭齐亚斯和威尔逊获得诺奖的原因嘛。那我为什么要讲这个故事给你听呢？第一是因为我想让你买这本书啦，《天文终极之问》这是本书当中的其中一个故事，我认为它还是挺有意思的，就分享给你看看能不能成功引起你的兴趣咯。第二呢，是因为这个故事可以回答我们的另外一个问题，就是研究一个跟我们过日子看似毫不相干的东西到底有什么用呢？比如我们探月，我们探火，我们探测深空，到底有什么用？你看在这个例子里面呢，2位科学家原本只是想研究微波，结果却直接把宇宙起源的证据给意外挖了出来，是不是赚翻了呀？他就告诉我们，别把结果看得那么重要，只要喜欢呢就去做，过程对了，结果往往比你想要的还要好很多。看天文书也是这样它也许不能马上给你带来什么，但是它一定能够帮助你形成看待问题的宇宙视角，以一种更加谦卑的心态去洞察周围的一切，就会更加的透彻，更加的清晰，就会做出更好的决策，就会遇到更好的自己。这本书你值得细细品读。朱雀2号再次成功发射，这次是遥3，这次我又在现场。在确认了导流槽雅座一般人不给做之后，我只有乖乖的回到了指控大楼里面。这次的发射还是那么的帅，甚至按很多朋友的说法是帅的掉渣，注意是字面上的掉渣随着火箭腾空而起，大块大块的白色碎片从舰身上飘了下来，仿佛是洒下的传单。但它们怎么可能是传单呢？它们明明就是泡沫，用来为舰体保温的泡沫。之所以要为火箭保温，主要有2个原因。第一，也是最主要的原因是保护火箭里面的各种娇贵的电子元器件，它们对温度较为敏感，一般要控制在10几度到20几度之间，过高或者过低都会导致某些部件出现问题。而朱雀2号遥3这次的发射场呢，是位于戈壁的酒泉，即使是在白天晒着太阳的时候，温度也在冰点附近，更别提夜里面了。我们去看火箭的时候都要裹上厚厚的棉衣，那你说火箭它要不要裹呢？当然是要裹的了，尤其是考虑到整流罩里面还有着价值不菲的卫星时。顺带说一句这次的朱雀2号遥3火箭是一箭3星，里面装着的是2颗天仪的卫星和1颗红擎的卫星。我专门问了一下，这3颗卫星其实还远远没有撑满朱雀2号的有效载荷，本质上这次的任务还是测试，发卫星只是顺个便而已。可见朱雀2号在蓝箭自己的眼里面那是已经相当稳了。当然在这次发射之后，明年的朱雀2号就成为了正式的商业火箭了，可以批量化的接单了。好，那我们再回到泡沫上面它的另外一个作用是给火箭柱箱里面的低温燃料保温，或者说是保冷。朱雀2号是一枚液氧甲烷火箭，其中作为氧化剂的液氧必须要保持在零下183摄氏度才能够保证其稳定性，而液态甲烷的温度也需要维持在零下162摄氏度以下才行。虽然这些燃料只会在发射准备的最后阶段才会加注，并且在加注完之后往往还会采用液氮等冷却剂循环起来保持低温，但是裹棉袄依然是一个经济又实用的方式，当然是要用上的。那你可能会问这些棉袄一发射就会脱落，是裹得不紧还是质量不行呢？其实都不是，它是故意为之的。
火箭没飞之前，它只有优点没有缺点，但是火箭一飞，它就既有优点又有缺点了。缺点就是占了重量，而且两者一比，好像缺点还要更大一些。那干脆就把它设计的当火箭一震动就能够轻松震掉的状态，于是缺点就不用带上天了，算是在我们自己的火箭发射时一种独特的视觉享受吧。当然肯定有人就会说了，你看人家猎鹰9号发射的时候就干干净净，难道他的火箭不保温吗？还是说人家的泡沫更结实呢？这个问题嘛，答案是人家用的材料确实跟咱不一样。猎鹰9号上面使用的是一种被称之为 Pyron 的极其耐热的材料作为其表面涂层。之所以用它而不是传统的泡沫，理由很简单啊，因为它要重复使用嘛。你想用泡沫的确是便宜，但是每次回来每次都要重新给粘上去，不是非常麻烦的事情吗？因地制宜就是这个道理了。好在让我们大胆的猜一下，朱雀3号应该就不会像现在这个样子掉渣子了，因为它也是一枚可重复使用的，并且还是不锈钢的火箭。终于啊，好消息等来了，在朱雀2号遥3发射之后，这枚下一代的火箭官宣了。咱们来看看它的技术细节。直径 4.5 米，朋友们 4.5 米啊，总高 76.6 米，一级上面挂着9台发动机，二级上面挂着1台发动机，起飞重量660吨，起飞推力900吨，近地轨道的有效载荷在一次性任务时呢是 21.3 吨，在一级回收时是 18.3 吨，全件皆用不锈钢打造，届时既可以陆上回收，也可以海上回收，预计只需要等到2025年，惊不惊喜啊？所以咱们自己的可重复使用火箭真的是快来了！你看，在朱雀2号的工位旁边呢，已经搭起了一个小型的测试台，在这里即将进行的就是一个垂直起降测试，火箭从这里起飞，降到对面的那个平台上。好了，还用说什么呢？期待蓝箭还有其他中国民营航天公司给我们带来更多惊喜吧！